易睡着。当然呢，还有一个事情，我们必须找到有一天呢。 我要赢了。最后你的心已经叫到睡觉了，让大家获胜，容易睡着。当然呢，还有一个事情，我们必须找到有一天呢。来，比赛结束，好，我们进行名次判读。大家这样朋友的话呢，记得好，明天再战，不要带人跑。 但是呢，脑力工作者他的累呢，你就不能只是用睡觉，不然你会越睡越累。在很长时间里面，你大脑会持续的活跃，但是身体是静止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大脑还想要继续工作，但是身体呢已经提供不了。体力工作者呢，如果你累了躺下来睡觉，对不对？这是最好的休息方式。但是呢，脑力工作者他的累呢，你就不能只是用睡觉，不然你会越睡越累。脑力的工作者呢，他的累呢分为3种。第一种就是身体静止的累，就是你整天呢都坐在电脑桌前面呢，然后不断的回讯息。那在很长时间里面，你大脑会持续的活跃，但是身体是静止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大脑还想要继续工作，但是身体呢已经提供不了所需要的糖分啊，还有血氧。你这一类的，它的解决方式最好就是有氧运动，跑个步啊、游个泳啊、骑个单车都很不错。那第二类呢，就是长时间重复的累，大脑皮质层呢在某一部分呢频繁出现重复的刺激，比如说你连续3个小时呢你就在改 PPT， 那字体啊、颜色啊、动画啊改的你是头昏眼花，这时候的累呢只是你大脑某一部分的累，那还有其他部分呢它就很闲，你这个时候也可以转换一下，就是说如果你做数据类呢，你就可以看一下哲学书，哲学书看累了，你再看一下文学书，那这个方式呢就特别适合那种就是不想浪费时间的人。第3类呢是意志力消耗过度的累，当你强迫自己呢去做不喜欢的事情的时候呢，意志力呢就会过度的消耗。那睡觉呢，它是效果是最好的。就像我每一次呢，我只要一纠结一逃避呢，我就不想要做一件事情，我就会趴在桌上小睡20分钟，那整个精神状态就会回来。总结一下，生理静止的累呢，那就运动；长时间重复的累呢，那就转换用脑；意志力消耗过度的累呢，那就睡觉。